姑。高高。2019年，全新企划。瓦麒麟指南，为了探索世界各处的美食，我们决定走遍大街小巷，用娃娃食神般的味蕾，替大家一一品鉴，挖掘传说中的美味，并拍摄影片公布最终名单。嗨，我是娃娃。今天呢，我们要介绍台北最好吃的冰店。在今天拍摄之前呢，我们已经吃过台北大大小小各种听说好吃的冰店，里面我们只选出来两家入选2019瓦麒麟指南。对，就是要严格高标准。现在看第一家吧，这家叫做三角冰。三角冰的老板呢是一对姐妹，然后他们平均年龄不到30岁，超年轻。他们一开始决定要创业，就是因为想要帮家里还债。听说他们先吃遍台北的冰之后，再亲自飞到日本吃，最后找到自己喜欢的味道后，然后再回台湾研发成现在的冰品。小小的店面，夏天不管是平日还是假日，然后每天都大排长龙。邻居伯伯阿姨叔叔都超爱这家冰店，甚至有一些名人。不可以讲，我那天去冰店的时候看到也爱这家的冰。然后这间店的料呢，几乎都是老板每天亲自熬煮，选用万丹红豆、大甲芋头、九份芋圆等等最好的食材。他们非常坚持配料也要样样好吃，除了卖冰跟豆花之外，冬天也有卖红豆汤跟烧仙草。我们第一个就先来吃他们家的招牌，我朝思暮想，我那天试吃完以后，我就每天念每天念。跟试吃的时候，那天喵喵没有来。怎么在这里？我等一等见识一下。这个他们的招牌叫做双拼奶奶冰。它一边是奶茶酱，然后一边是铁观音酱，然后外面看起来什么料都没有，对不对？里面就是爱爱内涵广。你今天吃它的冰，有没有超浓，对不对？它这是真奶的。超浓，真的，你在喝的那种真奶一模一样，然后把它变成冰。可以看一下它这边冰的细度呢，是跟一般我们吃黑糖刨冰的粗细度是不一样的。一般的黑糖刨冰其实冰的颗粒会比较粗，像这个，因为它需要把酱吸进去，所以他们的冰是特别磨的比较细，这样酱才会整个吃进那个冰里面。但有个小技巧，就是这种淋酱的冰要反过来吃。不能一直拍完美照，不然就会变得不好吃了。另一关一个铁观音，就是完全把茶原汁原味的重现在冰里面，搭配珍珠，很 Q 耶！因为我喝的任何一家手摇店的珍珠都还要 Q 的感觉哦。而且是黑糖的。但我跟你讲，它的奶酪很棒，他们家的奶酪是用全部都是用鲜奶做的，没有加奶粉。哎，他们奶酪好吃到就是可以。单点这个奶酪外带哦，里面还有红豆啊，然后他们连红豆都是万丹来的，红豆也好吃。它不会像那个一般的刨冰店，就只是可能只有一个料厉害，然后其他都是随便，它是每一个料都是品质之上。第二款是他们家特有的冰，叫做蝶镜面茶里，这一款店员说很少人点，但是很好吃。米蝶是什么？其实我不太知道哎，我什么情况会吃米蝶？五角味的东西啊，哎，很好吃哎。我自己不会喝米的啊，可是它配成刨冰超好吃哎。他们家的荤桂，荤桂是店员自己手工做的。刚帮你打粉来的。嗯，很好吃哎。它跟米家的荤桂都不一样，你咳完了没？是那个粉啊，会一直吸到。像这家店的粉桂呢？它是不规则型的，不规则型就代表这粉桂是当天现做的，因为粉桂这种东西其实不是当天做的话，才有办法真的变成一般看到那种方方的形状，因为粉桂需要冷却，要蛮长时间，所以他们的粉桂因为手工的关系，可能跟其他冰店的吃起来不一样。就别的荤桂都是会，就是 QQ 的，稍微有嚼劲，可是它是黏黏的，就是整个入口即化的那一种荤桂，真的是手工的，但我都爱啦。是他们家的宇治金石，它也是一半一半，然后一半是就是抹茶，然后另外一半是牛奶。他们家抹茶很抹哎，它的抹是有加奶的，是它比较像抹茶拿铁的感觉。你会怕吗？
有点太薄了。然后里面也有红豆跟汤圆。我觉得必点的真的是那个双拼奶奶饼，无人能及。我很难想象下午五点的时候会有一间冰店坐满满的人。然后他们汤圆真的很好吃哎，全部都炸，吃起来跟一般的店都不一样，神之 Q 神。一整夜了是不是？对，这家店除了串冰厉害的，豆花也很厉害。我第一次吃到的时候是这样。惊艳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它的汤底不是一般的糖水，它是用茶，直接整个茶，超厉害！我第一次吃到，真是，哇靠！我第一次吃到这种豆花。那我们今天点的口味是文山茶，然后它还有另外的口味是铁观音。饮料里面加豆花的意思，然后还加芋圆。对，超厉害！他们家的芋圆都是长的就是不规则形状，就是一看到知道是手工的，它是九份直接运过来的，九份。九份在那里。因为我们选中这间冰店，所以呢，我们有把它的功课就是做得很详细，不是在业配，好不好？好像活生生的。对，人家活的刚做好的，就是很嫩。刚刚才死掉的芋圆。不是到那种很有嚼劲的感觉，它是嫩嫩一种嫩嫩的感觉。那豆花你觉得怎么样？豆花也好吃啊。怎样好吃？真的蛮好吃。不是那种超扎实绵绵，它是绵绵，然后有点云淡风轻的感觉。我爱它的芋圆跟它的汤底。2019第一个娃麒麟贴纸，所以呢，你以后走在路上看到这个贴纸，就代表娃娃认证，可以走进去吃。我们已经问过店家了，他说愿意让我们贴。噔噔噔噔噔噔。来到三角冰店，一定要吃的就是双拼奶奶冰，冰茶冰也可以吃吃看。那我们第一家就先到这边，第二家店我选的是日式刨冰初心果寮。初心果寮呢，其实是一间长崎蛋糕的专卖店，是阿莫蛋糕旗下的日式品牌。他们主打的商品是连日本人都说好吃的长崎蛋糕，叫做加寿手饮，还有一个很香很脆的鸡蛋饼干，叫做寿酒。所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们要卖冰，就是被我们发现了他们家的冰很好吃，而且只有两款冰品，青红皂白跟宇治金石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吃吧。来了，第一个是他们的青红皂白，就是抹茶冰淇淋，一定要先吃这个特产，叫做什么什么什么寿酒，应该是把蜂蜜蛋糕烤干的感觉，对，脆脆的，这超好吃的，现在吃它的冰，它抹茶冰淇淋超，大概7.5分浓，然后上面撒的这个是黑糖大麦，蜂蜜汤的感觉。我们那时候吃红豆惊为天，就是没有吃过煮的这么完美的红豆，因为我们不太喜欢冰淇淋配那个红豆泥，我们想要就是粒粒分明的红豆，然后它的红豆就是煮的粒粒分明，可是每一颗都非常的饱满，然后有香气，然后甜度也刚刚好。这个抹茶是连我不喜欢抹茶的人都会觉得好吃，虽然它很浓，可是它的后味不会苦涩。就有苦，但不会涩，比较平易近人的抹茶。对，它的白玉三角冰的比较紧，然后这个是比较外松内紧，它的汤圆是会越嚼越香，超厉害，而且会有散发出自然淡淡的甜味，就是一般的那种刨冰店都不会，但他们家就是会。那你看他们这个汤圆呢，它吃起来是比较绵密的，跟刚刚那个三角冰的吃起来就不太一样。其实它的汤圆是属于比较日式的，吃起来会比较有抹茶的口感，它在你嘴里就会这样，有没有这样？那如果你在三角冰吃就是这样，这个口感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这个日式跟这个一般那种台式的汤圆还是有一些口感上的差异，但其实三角冰的汤圆跟初心果寮的汤圆都非常好吃，只是看你个人比较喜欢哪一种。然后旁边那个绿绿的是他们的抹茶寒天，嗯，然后是没有甜味的，所以就是刚好综合这个冰的甜度。这个白，拜托来吃这个白玉。再就是他们的宇治金石，就是日式刨冰，基本上他们的料是一样的，只是就是你看这个红豆的分量，整个这样。然后呢，我会选这家刨冰的原因是，它吃起来真的很道地的感觉，一些
别的也是卖抹茶刨冰的店，然后它的抹茶酱就是淋上去的那个抹茶，就是会有一些怪味道。真正的抹茶其实它做成加工品是不会那么绿的，那有些为了要让它更绿一点，就会可能加一些海藻粉啊或者色素，整个刨冰就是有一个海鲜味，超可怕的。然后它就是没有，就是完全正宗的抹茶味道。你吃到中间的时候，它还是有塞那个抹茶双奇在里面。我觉得那个双奇跟这个刨冰配在一起的口感变得更好。真的，你喜欢啊？哇，它的红豆真的很好吃哎！我自己平常没有很特别会想要吃红豆，可是它的红豆我很可以。然后它有附这个要淋上去的黑糖泥，但是我觉得不用淋，因为它酱已经很完美了。这家店的总结呢，如果你很喜欢吃日式刨冰或是日式抹茶的话，就可以来这家店吃吃看它的冰，真的真的抹茶控不会失望。那今天的影片到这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次的新企划。接下来想要看瓦麒麟去评鉴什么样类别的食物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给我。喜欢今天的影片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开铃铛、追踪 IG 哦，阿顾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！感谢大家的收看。